干嘛呢？这是，你谁啊？干嘛戴别人头盔？我本大人萧晨，这你的？一个头盔嘛，别那么小气。这是小气不小气的问题吗？秦轩，你认识这家伙吗？那辆车又是怎么回事？是你的吗？是啊，车位空着还不让停的。这个车位是秦轩的车位。哎，秦轩，你倒是也说两句话呀！ 哎呦，小气巴拉的，有车位就停呗，哪那么多规矩？你这小子，哎，干什么？搞什么？搞什么？